中文听说读写第十一课一。天气，天气。比，比。下雪，下雪。约，约。公园，公园。滑冰，滑冰。会，会。冷，冷。刚才，刚才。网上，网上。预报，预报。更，更，不但，而且，不但，而且，暖和，暖和。半。半，这里是 Q 中文，谢谢，再见。